今年第6号台风烟花已经在菲律宾以东烟花今天上午8点，在距离台湾宜兰县偏东方向约970公里。10分左右，今年第6号台风烟花在浙江舟山普陀一带沿海登陆。登陆前后，舟山群岛狂风大作，最大阵风普遍达到了90到94级，其河上的正常海面风速有6级以上。台风中心预测12万。